大家好，我是小燕。今天给网上买了一个北方冬天取暖的家伙，就是一个大火炉，让你们看一下北方用啥取暖的。在农村也没有暖气，也没有一啥的。现在快递到了，咱去拿一下。风风火火闯就走啊！你慢点啊！你要蹲死了不？风风火火的在俩头面。这个玻璃料，干啥玻璃？这个望远筒啊。这一烧柴趟火的还是烧煤的？是都能烧，烧柴火。那一趟也弄不走了。现在已经装过了，然后我站山上扶住。好了，拿回来了。要不你叫车往后倒，然后抬进去，那直接抬屋嘛，装去，直接装了嘛。那个先走了啊？那装。这钢化玻璃的是吧？拆开看看。这是节能炉。主要是保温的嘛。你要不想要那大火了，都关住是吧？那想开大火烧的话，这都开。这是烧柴火的。自己快出来！都这儿给这儿一放，卡住卡不住呀？刚好。哎呀，冬天的那个熬菜要锅往那儿一放，这感觉有点低啊，咱是不是咱的板凳得换呀？低不低？也不低。好了，现在已经组装好了。这你买多少钱啊710。710，包邮到家。中。这冬天人都不怕冷了，今年。往这一坐，车饭热乎乎的，都是搁到这屋今天东西搁这屋看到呀。一进屋都暖和了，这个屋子都暖和了。看这溜啊！这是烧柴火的。别进，走。别进。钱花到哪好？在马路都想要个这。咱妈还没见呢，咱妈塞回去。拉进来到村有人拉回来了，这跟俺觉得那一样不一样。欢迎不是太。可不行。不行。整这儿的，这做了管做8个月。你给这排水瓶，咱给这吃饭。暖和。你加了也不行，你这就把鸡蛋。这烧柴火的。这烧柴火就是烧那个。烧煤的也刚都。加湿不啥都了。把这个放了。我估计他这换新的。芯儿一换都可以烧煤了。这地有柴火，都烧柴火。不是，咱冬天咱去死柴火去。往滩里边订柴火。我在这里。